台湾啊提到了客家菜包可是远近知名，而在马来西亚的客家菜柜一样是拥有高人气。今天11节的感动时刻，我们要带您快到马来西亚的梅里市品尝他们的客家早餐。因为在梅里市的客家早餐店，不但是有香 Q 的菜柜，同时呢还有很精致的客家板条。人来人往，门庭若市，生意这么好的早餐店就位在马来西亚梅里市中心。来饮茶啦，饮茶啦，饮茶啦！饮茶，饮茶。这么多人齐聚一堂，除了为了聊天话家常，也为客家早餐而来。因为这里的客家菜柜名气很响亮。有韭菜、豆腐块、蒜苗口味，也有台湾客家菜包常见的白萝卜丝。而口味多元的菜柜跟台湾造型很不一样，做成扁平状，但一样都有香 Q 的粉皮。而马来西亚的客家人很习惯把它当早餐。我们都早餐都会吃这个，过年过节我们也会做这些来庆祝这是我们客家人啦就是这样了，所以变成慢慢的也我们把它推广了，变成整个其他籍贯的人也很喜欢吃我们的东西的。客家乡亲很捧场，老板一做就是20年。就年是一条板条14块半嘛。老板杨大中说，每天都要忙个不停，但是甘之如饴，因为可以让大家吃到最道地的客家味。对我们这传统的风味，因为我们客家人是祖传，过去父母亲教我们这样做在传统下这样做。每天可以卖出500个菜柜，而花生口味的陶板也是马来西亚客家人不可缺少的传统美食。好多東西咧，都係要佢嘅土板佢代表了這個客人嚟嘅，特別係風俗，比講做節啦，做壽啦，還有細路哥出日啦，佢都要做呢個土板。客家板条也是大受欢迎，这一碗接一碗，老板娘双手没停过。因为板条香 Q 弹牙，独家汤头更是浓的没话说。为了方便民众把板条送进口中，老板娘还把板条做成了正方形，特色板条配上特制的牛杂和豆干。老主顾说，这真的很容易让人上瘾。但是有到就吃这些东西哦，我觉得很合我的口味啊。客家早餐大集合，看华文报纸，享受客家美食。在马来西亚吃早餐，一天的开始就能感受到浓浓的客家风情。白萝卜丝的清甜，嫩白板条的弹牙，客家子弟手工细作。一天的开始，浓浓客家风情依附着熟悉的香气，在南洋梅里飘散感动时刻。